呼噜可不是睡得像你以为是司空见惯的而不以为然，其实它叫呼吸睡眠综合征，轻者影响睡眠，造成大脑缺氧，呼吸反复暂停，重则还会造成你持续长达120秒的呼吸暂停。这时候就需要这一款8A 智能助眠天然乳胶枕，这款枕头能实现智能打鼾干预，它是通过感应打鼾声而触发智能算法判断，从而调动里面的震动提醒，从而让你在无意识的状态下调整睡姿，让你在夜间也能呼吸顺畅，鼾声减少，还能搭配 App 瑜伽，无论是睡眠心率、呼吸频率还是打鼾情况，它都能生成睡眠报告，让你实现高质量的睡眠。就算是买给家里老人使用，而你不在身边，也能让你随时远程查看睡眠情况，并提醒父母睡眠问题。而且造型采用仿生流线设计，达到睡觉最舒服的自然状态。即使脊椎不舒服，它还配备了200加的按摩大颗粒，让你深度放松僵直的脊椎，产品好用不贵，感兴趣的可以自己去搜搜看。